崔尚书真是好眼力呀！崔尚书，请看，这是小店的镇店之宝。这首饰盒里是东晋咸安年间的宝物，能在坊间流传到今天，实属不易。崔尚书，您上眼。哎呀，确实漂亮，宝贝呀！不祥之物。不祥之兆，不祥之物，不祥之兆。这些古尸浸染湿气多年，怨灵附主，难以消解，乃是大凶之物。怨灵一旦复苏，将杀尽作恶之人。你给我出去，赶紧走！你给我出去！你赶紧走，走！本店不欢迎江湖骗子。走啊！虚惊一场，虚惊一场。那我帮您收起来啊。崔尚书，您看这楠木盒也是前朝古物啊。光听崔老兄说了半天，我们可一眼还没见着呢啊！崔尚书，魏晋古玩我也收过几件。崔尚书，二位都急了，稍安勿躁，各位稍安勿躁啊！我这崔尚书也不知道他卖什么馆子啊，带他拿来，一会儿好好欣赏欣赏。咱们可得好好看看，看看它到底是什么宝贝。哎，各位，待会儿看了，可别挪不动眼啊！打开，打开。谁呀？是我，王仁。哎，稍等啊，各位。哎，这太扫兴了。主人，主人，我确实发现了，咱们自己打开看看，绝对是二夫人。哎呀，行了，知道了。走走走。好。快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主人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主人，怎么了？主人！崔尚书，你是说就这个首饰盒杀了他们3个人？对，我亲眼看见，就这些首饰一下飞出来，把他们仨给杀了。这个首饰盒能飞出首饰？哦，别瞎动啊！这就有鬼！这首饰盒被怨灵附体了。哪来的怨灵？8成被设了机关了吧？手感倒是很轻，构造也简单，竟能飞出首饰来，难道说真有鬼？能飞出首饰？啊！小三！行，笑了。哼，这死因差不多清楚了。赵大夫死于窒息，侍郎和秀才死于失血过多。至于他们的致命伤嘛，就如我们看到的这样。那还剩下这一个簪子，这个簪子肯定是来炸我的呀！少说也是咸安年间的物件啊。崔尚书，你对这首饰盒来历清楚吗？
还有，你为什么要去买它？又为什么要去十一轩买它？一概不要问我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不问了，不问了。既然你那么害怕，那这个金钗呢？还有这个首饰盒，我都替你保管。萨摩多罗，快让他拿走！快让他拿走啊！拿走，拿走了，别害怕了。回禀李少卿，这首饰盒的来历，小人真的不知。小店就是卖些寻常古物养家糊口啊。我只不过告诉崔尚书，那是咸安年间的古物。这套说辞，哪个古玩商不会呀？其他的，我真的一概不知啊。这东西上家是谁？小人该死，店里的杂货太多，年头较乱，实在不能一一记清啊。15晚上，虚实你在哪里？我整晚在店里盘货。谁能证明？当时天晚了，店里的伙计们回去了。虽然没人证明，可我真的是在盘货。黄老板，别欺负我们没做过生意。哪家店会在月中盘货的？带走。是官人，官人，冤枉啊！冤枉啊！官人，冤枉啊！官人，您怎么能让别人把金钗拿走呢？别提那玩意儿了。哎，什么怨灵啊？什么冤魂呀？哼，想杀我没那么容易。哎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跟几位姐姐有约，您忘了，您答应过的。站住！惯得你无法无天了，还要我怎么答应你啊？你那破首饰盒差点要了老子的命啊！你现在居然还有心思去游玩？你心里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呀？怨灵冲撞了你，你不能怪在我身上啊！你个小贱货，你眼里没有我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。我掏心掏肺的，不是为了让一个女人来欺骗我。你别做得太过，否则我杀了你！崔夫人，昨夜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？他就睡在你身边，你就没有听到崔尚书挣扎吗？崔尚书晚饭吃的什么？哪里轮到我知道？他是在楚海西屋里吃的。你说的是崔尚书的爱妾吧？他不是人，是妖。崔郎自从娶了她，就再没个正经样子。一个黄毛丫头，把堂堂刑部尚书迷成了失心疯。我不相信世上竟然会有这种事。你先下去吧，把楚海西带来问话。昨晚亥时，你在哪儿？我和几位姐姐整晚在一起，一直到子时，他们大家都可以作证。你们中途就没打个小盹儿？你们问的别人不都已经回答过了吗？首饰盒是崔尚书买给我的，因为我爱好玩古。昨晚崔尚书是和我吵了架，因为他最近心绪不宁，你们也都看到了。还想知道什么？大元被杀，人心惶惶。
已经开始有人议论大唐的气运了。哎呀，这民间也是流言四起啊。死了一个御史大夫，一个刑部侍郎，一个刑部尚书，和他府里的幕僚，阵容也太豪华了。萨摩，别玩了，聊点正事行吗？奇怪，我明明看到那个金钗被锁在这个盒子里，怎么又回到那个崔尚书的脑门上呢？给我看看。没错，是东晋的古物，肯定没有调包。你们还记得崔尚书说他在十一轩遇到的那个道士吗？活跃一下气氛。好，我来查。那好吧，我和紫苏去梳理一下那4个死者的背景。这个归你管。崔尚书的会客室里面好像有一种气味。什么气味？就是那种，我隐约能感觉到，但是吧，我嗅觉在五感里面，是离记忆最近的感官。你有没有办法把它还原出来？松针的味道。松针。崔尚书刚刚出殡，你就急着跟别人私奔跑路，就不怕被人戳脊梁骨吗？崔尚书一直让他的心腹王仁暗中调查你，他知道你在外面有个情人。崔尚书因爱生恨，曾对你起过杀心，也曾当面威胁过你，可有此事？你能不能说点我不知道的？啊？那么我们现在来听听你的说法。你对崔尚书什么感觉？说实话，厌恶。我是被他抢来的，那也算不上什么仇恨。毕竟他对我很好，他只是个寂寞的老人罢了。继续啊。我爹是个法师，专管招魂的。本来觉得我悟性不错，想让我继承衣钵，可崔尚书看上了我。嫁进府中之后，我的确一直盘算着逃走，出去做个云游的女道士，继续钻研法术。你们以为我就想换个夫君，也太小瞧我了吧？既然你精通古物的话，那么你一定清楚那个首饰盒的来历。我只知道那套首饰盒的历任主人都死于非命。曾经还有个小户人家被灭门，但我就是喜欢邪气的东西，所以才撺掇崔尚书去买的。这事儿沧海阁的贾掌柜也知道，不妨去问。你知不知道怎么把东西做旧啊？就是那种从古墓里刨出来的旧。比如说呢，这对耳环。你要干什么？宋然，我倒是有一个差不多的耳环，是梁朝的墓葬品。那你方不方便把它卖给我啊？算我便宜点嘛。贾老板，贾老板，哟，贾老板，
麻烦你给鉴个宝。咸安年间的楠木盒，不是，你可瞅准了。不相信你来干嘛？如果我没说错的话，11轩花钱买的吧？哟，你连这都知道啊，贾老板，那你就给说说啊。当初我跟11轩的冯玉还争抢过这个首饰盒。哦，我非常清楚，但这是个秘密，我不能轻易的说出去。啊，贾老板，来，还望您赐教啊。哎呀，您这是？一定是最近的案子。大理寺有什么进展吗？有啊。你就这么放楚海熙回去？你能确定和他没有干系？确定啊，没有证据，怎么能随便扣人？老大，首饰盒我已经鉴定过了，确定没有问题。但是我发现沧海阁的贾掌柜有点不太对劲儿，说话遮遮掩掩，神色可疑，多问2句就往后缩。这几天你盯着他。好。哎，子硕，这个崔尚书、赵御史还有李侍郎，他们当中有谁以前审理过什么灭门案吗？如果他们是共同审理的呢？在10年前，他们是有机会共同办案的。10年前，崔尚书是大理寺卿，赵大夫是刑部侍郎，而李侍郎是御史中丞。他们只有那1年时间，崔尚书很快就调任刑部了。所以在那1年里，如果有3、4会审的案件，就是他们3人共同负责的。灭门案还真有一桩。我记得是在洛阳，案子本身倒没什么，奇就奇在凶手被判死刑之后逃狱了，到现在还没有伏法。李少卿，今天一大早我就发现有人在这儿写了这么多诅咒崔尚书的话，也不知崔尚书生前得罪谁了。老大，在西角的廊檐上也发现了脚印，而且地上还有几滴红色的颜料。只有廊檐上有脚印，造事者进院之后，多半是脚不沾地。脚不沾地还能拎着颜料在墙上题字儿，这人轻功不比我差呀。详细核实过了，那是一起劫财灭门案，被害人洛阳张氏是个小商户，案件当时由崔尚书、赵御史、李侍郎共同审理。凶手叫黄淼，洛阳当地人，曾经是统军府的一名旅帅，被逮捕后逃狱至今。黄淼是个武艺高强的人，尤其擅长轻功，他的目标是崔府。这就是黄淼。对，能够躲上10年，想必自有一套生存之道。你帮我到江湖上打听一下吧。我试试。崔尚书人怎么样？为什么这么问？我总觉得一个真的犯过罪的人，是没胆逃避监狱的。
谢谢。帮我多加点这个。冰糖葫芦，来，选一个自己喜欢的。哦，拿好啊。哎，你怎么插队呀？没插队啊，我原来就站这儿啊。哎呀，我刚才就上了茅房，你没看见。大哥大姐，行行好，伤口吃了吧？走开，走开，给我来一份。啊？啊？慢走啊！哎，这个位置是我的啊。下来啊！胆子不小啊，连我都敢偷，还往我这袋子里撒了把沙子。你这练的哪一路啊？无影手？来来来来来，我见识见识，你还说了些什么？我看。哎呀，你知道这玉佩是谁的吗？啊，到时候抓起来判你个终身苦役。行行行，我做个好人，我也知道这玉佩是谁的。你以为我诈你啊？我问你，这玉佩是不是从庆祥街11轩冯老板身上偷的？是。哪天偷的啊？我记得是月亮特别圆的那个晚上。15晚戌时，你在哪里？小人在店里盘货。据目击者称，15晚上案发之时，你确实是在盘货。你可以走了。和你身上的是一对吧？还给你。谢谢李少卿，感激不尽呐。找到了。我回来啦。有位姑娘给你送来个包裹。客官，你慢走啊！啊。喝酒。他说多吃点。你知道是谁送的？来，我给你碗上。喝酒。晚上。酒量真好。来，晚上。楚海西。贾谊，崔尚书收受贾谊贿赂的单据。三毛，我打听到了，那个神秘道士是贾谊安排人去11轩砸场子的。沧海阁和11轩这两家古玩店势同水火，好多老顾客都知道，他们一言不合就互相拆台。这贾谊呀，还经常找人去11轩下搅和。来，你再看看这个。贾老板，贾老板，哟，贾老板，麻烦你给鉴个宝。放开我！凭什么抓我啊？凭你已经坐实的罪名，偷掘前朝墓葬。眼熟吗？这是这3年来你向崔尚书行贿的记录。三炮之前来店里，曾经撞见你在烧收据。我推测，崔尚书掌握着你发家的证据，一而再再而三地勒索你。可是你没想到，
他自己那里还留着一份收据的明细吧？姓崔的，狗官，一拳谋私，两面三刀，这种人死有余辜。嫌犯贾谊，你涉嫌杀害4位朝廷要员以及崔府幕僚柳秀才，跟我回去受审。什么？怎么回事？说我杀人，有什么证据吗？我会找到。这么说没证据？啊？这帮蠢货！哎，我就不……哎，这个仿品，一模一样的。怎么样？我的手艺还不错吧？你们看看啊，甭琢磨，我的玩意儿看不出什么区别。外行，多明显呐！真品和赝品一摸就摸出来了。蒙你们这帮外行太简单了。我知道怎么回事了。萨摩兄，冯掌柜，一直想来你店里瞧瞧，最近生意可好？托您的福，还过得去。哦，这都得多谢您救我出来。在下备了份薄礼，一直想给您送去，今年巧了。来来来，太客气了你，都自己人，送礼就见外了。哎，冯老板，你这地方很雅致啊。请坐。哎，这个香味儿挺特别的，您这熏的是千年沉香。哦，感谢萨摩兄上次出手相助，一份薄礼，不成敬意。哎，我怎么好意思拿你的东西？萨摩兄太客气喽。话说回来，真凶虽然还在逍遥法外，但很快就会落网。您费心了，萨摩兄。您不想打开看看吗？冯老板，你这香是假货吧？这千年沉香，怎么会有一股松针的味道呢？松针的气味。萨摩兄，萨摩兄。住手！冯掌柜藏得很深呢。把他同伙亡人也一并抓了吧。王忠诚，案发时赵御史他们打开的并不是你手中这个真首饰盒，而是一个高仿的赝品。赝品？没错。凶手在那个赝品盒子里安上特制的弹簧装置，发射首饰。但仅仅弹出几件首饰，是不能真正杀人的呀。3位死者的死状，怎么解释？其实凶手是玩了一个时间差来误导我们。大家一直想不明白，首饰飞出之后是怎么立即导致3位死者被勒死、被割腕和切断手指的。其实事实就是，崔尚书看见首饰飞出之后惊呼，和家丁们听到声音之后赶来，两件事情不是连续发生的。崔尚书没有意识到自己昏迷了一段时间，而所有的杀人和布置现场，都是在他昏迷的这段时间之内完成的。他怎么会不知道自己昏迷了呢？那就要依靠一种特殊的迷香了。对，没错，
西域有一种名叫秋罗草的植物，具有致幻的作用，而用它提炼的迷香有近似松针的气味。人被熏过之后，并不会出现先兆，但这时如果心跳突然加速，就会中毒昏迷。但这样的昏迷程度是很浅的，可以通过大力拍打、摇晃把其唤醒。正是因为程度浅，也就不会造成大脑昏沉、记忆空白，所以人醒来时不太能意识到记忆的断层。如果再在昏迷前后制造出2个紧密衔接的景象，来强化这个人的记忆的话，他就会认为这2件事情是连续发生的。崔尚书昏迷前看见首饰飞出的异象，醒来后又看见3人被首饰所杀的死状，便形成了首饰杀人的连续性记忆。双眼帮我体验了一下，被这种迷香放倒时，眼前会出现亮光，而这种现象让崔尚书误以为是首饰盒里射出的强光。这是我们逮捕冯玉的时候11轩雅间里的香炉，里面就有秋罗草迷香的粉末。第1起案件，房中事先点上了迷香，王仁适时进入，将崔尚书引到事先打了蜡的地板处。崔尚书和3个死者都因为看见首饰飞出而受到惊吓，陷入昏迷。此时躲在窗外的凶手就进来，将3人杀死，再布置成首饰杀人的假象。此时王仁在招呼家丁们冲进来，摇醒地上的崔尚书，使他形成假记忆。那么崔尚书的死呢？首饰盒是被你带走的，金钗就装在里面，怎么不翼而飞的呢？调包。哦。第2起案件是王仁做的，他们手里有2个精心仿制的假首饰盒，一个装有机关，用来吓唬崔尚书，肯定已经被处理掉了。第2个没有机关，里外都和真品完全一样，用来迷惑我。我勘察现场时，桌上放的正是第2个赝品，所以我当时拿走的正是装有金钗的假首饰盒，趁我不备时被调包成了空的真盒子。到底是怎么调的包？这么大的盒子，你一点都没有察觉吗？把人带上来吧。各位，这个小乞丐不简单呐，江湖人称无影手，道术极高，不仅可以无声无息地从人的口袋里偷东西，还可以顺手放一把沙子。哼，那是你没有武功，你让他偷我试试。刘思清，小的失职，可是我腰牌明明放得很好啊，你什么时候拿走的？吴应手，我问你，是不是你在我的身上调包了首饰盒？都是他，是他出2贯钱雇的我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啊，官人，官人。调包之后，金钗又回到了王仁的手里，于是你半夜潜入崔尚书房间，释放迷香，并刺死了崔尚书。作为崔尚书的心腹，你这么做应该不难吧？刘四卿，说到这里，就要说说作案动机了。10年前，在洛阳有一起灭门惨案，小商户张氏全家被杀，当时被判定为劫财，逮捕的凶手是统军府的吕帅黄淼，后来他逃狱了。当时的大理寺卿、刑部侍郎、御史中丞，正是如今的崔尚书、赵御史和李侍郎。今日我们详细查阅、回溯了当时的灭门案，也走访了相关人士。我们的一致看法，那是一桩冤案。黄淼是被抓来顶罪的，这件事我正要一起上奏陛下。您的意思是，崔尚书他们共同包庇了凶手？现在我们可以得知，当年张家被灭门的原因，正是您手中的首饰盒。快拿走！刘四卿，这套咸安年间的首饰是他们的传家宝。小户人家有这种价值连城的东西，确实容易招祸。匪帮上门来抢夺古市，张家不肯交出，就被灭了门。而因为官匪勾结，判案的3位官员收了贿赂，就共同掩盖了真相，抓了个无辜者定罪。至于崔尚书的幕僚柳秀才，我相信他是在其中运作的关键人物，只是他们没想到张家有2个族人活了下来，还拼死护住了首饰盒。这2人从此改名换姓，来到长安生活。
10年来一直在酝酿复仇。小乞丐，他还让你做了什么？他还故意让我偷钱，被你抓住。哦，谢谢你啊，吴应手。故意让我看见那个玉佩，替冯玉做不在场的伪证，为了把嫌疑引到贾谊的身上，你还把崔尚书勒索贾谊的单据送到我手里。这招不错，双管齐下，完美嫁祸。贾谊骂我是个蠢货，骂得很有理，因为我居然是在逮捕贾谊的时候，见到了他高仿的首饰盒，摸到了赝品的触感，才想明白了整件事。这2次偷梁换柱的工作，只有崔府的人才有机会，而崔尚书勒索贾谊的事情，也只有你这样的心腹才可能知道吧。所以我就确定，凶手就是你了。那你凭什么说另一个人是我？王仁这么费心的嫁祸贾谊，对谁有好处？还有，崔尚书在大理寺办案期间被杀，而你正在狱中。凶手为了脱罪，殚精竭虑地制造了古氏杀人的假象。好不容易等到了替罪羊，怎么可能在结案前继续杀人？于是我盘查了你和王仁的户籍，以此为基点，剥茧抽丝，真相大白。又有一个姑娘送你样东西，会是什么呢？要你管。哼。这个黄淼也够神秘的啊！这10年前的冤案都已经昭雪了，对他的通缉也已经撤销了。这上头呢也派了人贴了告示，贴满大街。可他怎么就是不出现呢？人肯定在长安。崔尚书府里那些乱涂乱画的诅咒，不是他画的，还能有谁？哎呀，我只想知道这秋罗草是从哪儿弄来的。这东西从来没有传入过中原啊。双叶，我听说西市最近来了个西域贩子，带了好多奇珍异宝，光草药就有很多种。你要不要去看看？现在就去。对，现在就去，马上就要休市了，你要快点哦。哎，双叶的生日礼物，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怎么样？一个仵作，送什么算是惊喜呢？子苏，我觉得咱们盗墓去吧。你呢？我防暴除虐、解剖尸体之必备佳品。啊哈哈哈哈哈！啊！都在哪？冯玉和王仁在牢里自杀了。又香又脆的冰糖葫芦。你怎么插队啊？啊？没有啊，我昨天就排在这里啊。一个大男人没羞没臊。喝完慢走啊！多谢。哎，怎么插队呀你？你说我插队在先，你承认你插队在后了。既然都要插，那就分个先来后到。我先来的，所以我先插。先插的后面排队。
别走了，各位军爷，这宝瓶谷闹鬼，一到雷雨之夜就有阴兵借道。阴兵借道？确有这种传言。哼，什么阴兵借道，都只不过是山野村夫的胡话而已。我堂堂荆州府的将士，岂能给鬼让道？今儿老子就在这歇脚了。去！知罪。拖下去，重刑加身。陆尚书，您实在太客气了，理应是下官奉上好茶，请您才对。李少卿，这又不是在朝堂之上，何必拘泥礼节？今天在我这儿，不谈官阶，只论兄弟。请，我来。恕陆某直言，六部下945间，我最欣赏你们大理寺的行事做派，区数月屡破奇案，陆某实在佩服。尚书过奖了，若有需要在下效力之处，还请尚书明示。我想请你帮我找一个人，这个人现在就在长安。报，尚书大人，大理寺黄三炮有事禀报。请他进来。是。小人见过陆尚书，公务紧急，还请陆尚书恕罪。无妨。是。老大，有案子，我们得走一趟。在哪儿？广云山，宝苹果。你们发现他的时候，他还没死。正是，发现王统军的时候，他还有一口气。这个死因已经很明显了，利刃避开了心脏，凶手是诚心要折磨死者，让他一点点的血尽而亡。他们是从荆州来犯上的。本来今天就该到宿卫营报道了，可是现在王统军惨遭毒手，这叫我们如何跟上头交差呀？这是阴司的鬼符，你们发现王统军的时候，这东西就在。我们发现他的时候，鬼符就已经插在胸口了。地府就在眼前。说完这句话，他就咽气了，眼睛也没合上，嘴也张着，感觉他这是死不瞑目啊！
地府在这儿，按说你们多次行军，王统军对这带山路应该很熟悉，怎么能从人世一脚踏入阴间呢？一定是被人绑走的。昨天晚上你们睡那么死，什么都没有听见。有话快说，昨晚到底发生什么事？阴兵借道，昨晚就被我们碰上了。阴风阵阵，人喊马嘶，鬼哭狼嚎，脚下的地都在颤抖，可就是什么也看不见。听说是前朝将士在此过路时中了埋伏，全军覆没，将士们怨念不散，变成了阴魂。哎呀，双爷，我肚子突然好疼，你咋那么多事儿？我头也疼，哎呀，快扶我回去！没事吧？哎呀，你这突然的怎么回事啊？那个副将感觉有点问题啊。有啥问题？只是感觉而已。你能不能走快点？好饿，好难受啊！走。好疼啊！到底疼还是饿？要不要歇歇？再忍忍啊！不要。我吃完了，你们慢吃啊。我也吃完了。哎，你肚子疼不能忌荤腥。我现在饿得头都疼了。那更不能吃这些了。有你们这样的吗？宝瓶谷的阴兵传说不是空穴来风，不管和王岩的死有没有关系，我们都得找一个雷电之夜，实地查探一下。啥时候啊？等没人装病的时候。哎，哎，我说，你真的头疼？没有。小千啊，最近城里的瘟疫开始扩散了，按这个速度，很快就要封城了。你们有没有什么想说的？少卿，我们所知道的全都跟您禀报了。阴兵借道之说由来已久，我们呢也只是听说，并无实证啊。对此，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每逢雷雨天气，躲在家里不出门啊。那3天前，荆州府兵经过，可发现有何异常？没有。就不想知道王统军是怎么死的？鬼神之事，不敢瞎操心。好，那就带本官查清楚，破了这荒诞无稽的鬼神之说。我倒要看看哪路阴兵敢作祟。今天晚上见哪一条道。我们走。今晚谁都不许睡。
给你熬的药。保持距离。你要是喝了这个再不好，我得叫四娘把你给关起来。这管用吗？当然了。你还医好过谁啊？后院的马。家书，而且应该是长安本地人。死因与王统军一样，都是历任春兄，死于失血过多。带回去，查验身份。昨晚这是怎么了？阴兵没见着，倒又死了一个。你们大家昨晚睡得好吗？跟你们一样，整宿没睡。风景不错嘛。四娘，这就是宝瓶谷了。第二个死者就是在这对面悬崖上发现的。以你的江湖经验判断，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跑那么高的地方去杀人，真不嫌累。走吧，到山顶看看。我如果杀人，绝不会选择这种地势。救命啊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不想死就给老娘多烧点儿！现在闹瘟疫，传染性很强的，一不留神，城安就是死城了。墙角也多撒点啊，还有地上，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了。生意刚有点起色，又没人来了。萨摩，又死哪儿去了？给我出来！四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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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后院吧，那2头猪啊，不行了，要不……不行，小白和花花是我亲手养大的，赶紧给我找双叶，必须给我治好了。萨摩多罗，人呢？给我滚出来！滚出来呀！哎，萨摩，过来歇会儿。哎呀，还是李少卿心疼人呐。
第二个死者张大福是长安市郊的农民，家里还有几亩田，生活不错。还有他7、8年前入伍打过仗。后面的你猜猜？原来跟过王统军吧？正是，后来负伤退伍了。我看过他的手，是惯用兵器的，而且武艺还不赖，当兵也不是小卒子。老大，武后部送来一个人，可能和案子有关，暂时安置在樊舍的客房里。什么人？书生模样，现在昏迷着，说是差点死在宝瓶谷。哎，老大，慢点走，别磕着。书生模样。他们抓住你，然后呢？都对你做了些什么？审判呗。审判？你之前做过什么？还要劳烦阎王爷亲自审？我没有，我只是从那路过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一向清白做人，他们凭什么找上我？为什么是我？别激动，别激动啊！看着挺斯文的，练过呀。没事吧？没事啊。你再好好回忆一下，审判的内容是什么？他们说了什么？说了什么？说了什么？我记不清了。我当时吓傻了。啊！那些武场和判官就在我眼前晃着。什么判官？具体说。还能有谁？难道你们连地府的情形都不知道吗？太可怕了，都是鬼啊！好，不问了。你说，你之前走过那条山路？走过。那你能不能把那天的路线画下来？我想不通，打死也想不通。明明是很熟悉的老路，怎么就鬼使神差，一脚踏进了阴曹地府？他就是被吓着了，没什么大碍，让他休息休息就好。你好好休息休息吧。李少卿，秦某求见左卫大将军。这怎么看都是普通山路啊，来回就这一条路，怎么可能通到别地儿啊？说的也是啊，路就这么窄，就地演戏的话，也不可能。到前面看看。李少卿，多谢了。我跟秦隐自荆州一别，距现在已经有7、8年未见了。秦某也常来长安，只是一介布衣，不便叨扰将军。读书人就是臭讲究。怎么，现在捡回一条命，想起我来了？秦先生原来在黄将军帐下。当然了，当年我带的军队都是隶属荆州大本营的，诸位可不要小看了秦隐。多年前打东突厥的时候，他可是立过奇功的。哦，那秦先生后来是为什么隐退了呢？哦，秦某胸无大志。他的大志啊，就是他的书画文章。怎么样，秦隐？这次在我的府里多住上一些日子，抽时间咱们切磋切磋如何？黄将军，恐怕不方便。为何？秦隐是案子的关键证人，我们需要他随时配合调查，还望将军见谅。大人，全城搜了一遍，没找着人。偌大的长安城，你们2天就搜遍了？你们左侯卫就是这么办差的，啊？
继续找。是。见没见过这人？站住！没见过。走吧。李少卿，你们在贴什么呢？谁派你们来的？无可奉告。走。都让一让啊！让一让！让！近日，长安城内疫病蔓延，民众外出务必遮住口鼻。如有咳嗽、发烧等症状，应尽早报官，紧速隔离。之前不报警，必依法论处。这边。四娘，给我。老娘这店里生意越来越差了，这个月月钱先停发啊，等疫病过去再做打算。王延庆和张大福3个人都在宝瓶谷误入阴司，他们之间的联系很明确，都曾经在黄显忠帐下效力，参加过对东突厥的几次作战。7、8年前，东突厥和大唐常起冲突，但规模都不大。我前2天去兵部查档案，陆明好像还不太愿意配合。陆尚书这个人不好打交道，之前他可3番2次找我拉关系，这会儿怎么突然像换了个人？我说你怎么看谁都可以啊，李少卿，人活着不是为了破案子，你放松点儿。不过我倒是觉得，这个秦野好像有什么瞒着我们，不妨再审审。磨蹭什么？还不快招！别逼我们动大刑！招什么呀？我知道的早就说了呀。我劝你啊，能写的就赶紧把它写完。那哥们儿啊，就爱使用暴力，他就希望你啥都不说，好对你用刑哦。你别说了，求求你了，叫我逼会儿演吧。没问题啊，只要你肯把这份供状写完，我们准备了很舒服的床榻，你就可以美美的睡上一大觉。少来这一套，老子好歹也曾在军中服役，有种你们就折磨死我吧！最近朝中不太平啊，兵部的陆尚书和左卫大将军针锋相对，明里暗里拉拢各派势力，朝中百官人人自危呀。他们也找您了？尚书找过我，一直想试探我对诸位朝臣的态度，问什么又不肯明说。我看他恐怕是掌握了什么证据，否则绝不敢贸然出手啊。他也找过李少卿。哦，少卿，陆尚书来访。请他进来。李少卿，陆某不请自来，冒昧了。陆尚书，不知此次前来有何贵干？来了解王延案的进展呢。荆州府统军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兵部理当过问呢。以王统军的军阶，你们应该素未谋面吧？陆尚书，您真是有心呐。陆尚书，大理寺的特别案件，在未审理之前，都需要保密。哦，属李某，无可奉告。哦。打扰了，那本官先告辞了。李少卿，请留步。
都看清楚了吧？有什么要说的？有些话现在不说，可能你这辈子都能记得住。2天前，兵部陆尚书弹劾左卫大将军黄显忠，说他通敌叛国；而昨日，大理寺又奏请以诬陷、谋杀2罪捉拿陆尚书。你们2人乃是朕以为柱石之人，现在出了这样的事情，朕实在是颜面扫地。所以朕希望你们今天都说实话，在3司会审之前，让朕弄清楚事情的真相。臣有罪。都起来吧。谢陛下。陆尚书，你说黄将军通敌叛国，可有证据？这是一份已经画了押的供状，是黄显忠心腹手下孟云供出来的，上面详细的记录着6年以来，黄显忠与东突厥使者秘密接触，接受巨额的贿赂，出卖大唐军事机密的事实。臣知道空口无凭，臣已经把证人带来了，孟云现在就在殿外。宣他进来。传孟云觐见。草民孟云，拜见陛下。孟云，这供状是你亲笔所写，签字画押的吗？回陛下，是。你是黄将军什么人？我名义上是将军府的书吏，大概6年前开始替他处理机密事务，但据我所知，在那之前，将军就已经被策反了。因为从8年前开始，他就率领部下在边境与东突厥作战，时战时和，长期驻扎，和敌国细作有相当多的机会接触，逐渐被渗透。你要朕相信你说的话，可是要有实在的凭据啊。回陛下，有。这是从去年春天起，东突厥特使阿史那多莫送来的3封密信和2次交易的酬金礼单。朕问你，你为什么要留着这个？还有，你为什么要向陆尚书供出黄将军？陆明请罪。臣是在3个月以前抓捕策反的孟云的，严刑逼供，才拷问出了真相。一派胡言！陛下，好了，陆尚书，我们听听大理寺的人是怎么说的吧。各位，陆尚书刚才所说的，如果成立的话，一个基本的条件是，证人孟云真实可信。但如果我们面前的这个孟云，他根本就不是孟云呢？什么？黄将军，你应该不会忘记，孟云有一个长相相同的孪生兄弟孟昭吧？8年前，他随同您征战东突厥，可是军中的一员大将。你仔细看看，这位到底是不是孟云？如果看脸认不出的话，还可以看手吗？孟云，他是一介书生，可这双是我刀枪的手，所以你是孟昭，是陆尚书找你来假扮孟云作伪证的。萨摩多罗，你是怎么知道2兄弟的事情？还有，何人为证？请陛下传证人秦隐。8年前，他曾是黄将军帐下的军师。传秦隐觐见。叩见陛下。秦隐，萨摩多罗的话可属实？回陛下，萨摩多罗所说句句属实。当时黄将军从军中挑出一支武艺高强的先锋队，孟昭就在队伍当中。他的确有一个孪生弟弟孟云留在长安，未曾投军。
陆尚书，陛下，臣。陛下，这秦隐不仅是指证孟昭的证人，我们还通过他查出了宝瓶谷连环凶杀案的原委。快说来！这几桩所谓鬼谷阴司的案子，都是孟昭在陆尚书的帮助之下完成的。至于陆尚书为什么要帮他，是因为二人达成了协议，让孟昭假扮成孟云做伪证，以叛国罪扳倒黄将军。至于孟昭，他为什么要制造宝瓶谷的惨案？因为他要复仇。复仇？为什么事情复仇啊？那是7年前的一件军中密事，我们不眠不休审问了秦隐3天2夜，他才把事情说出来。这便是秦隐的供状。当时大唐和东突厥打了1年，战事焦灼，边患不断，于是朝廷秘密授意黄将军组织了一支精锐部队潜入敌国，暗杀竭力可汗。但行动失败后，先锋队被俘。随后大唐却拒绝承认他们的身份，因为暗杀手段太过阴毒，一旦承认，便有损大唐国威。此举对于将来和邻国的关系也是一个隐患。那些参与行动的将士们都……唯一一个活着逃出来的人，便是孟昭。所以孟昭的复仇心情情有可原。在宝瓶谷误入阴司的3个人，都是孟昭的复仇对象。王统领作为当年的指挥官，见风使舵抛下了部下，而秦隐是那次暗杀行动的谋士。至于张大福，当年也是先锋队的队员，后来假装负伤中途退出，最后还平安退伍。所以，孟昭设计地狱阴司的用意很明显，他就是要审判这3个人。而他最后一个复仇对象，就是黄将军，因为他是当年那次行动的最高负责人。说我杀人，你有什么证据？这一切要从作案手法说起。受害者们都在熟悉的山路上莫名其妙走进地府，事后在原地却都找不出问题。这是因为凶手们紧挨着原路挖了一条等宽的岔道，再用同样的山石和植被做伪饰，引人走入岔路。借助烟雾，各种假扮的鬼神就忽然出现。之后的事情大家都清楚了。受害者先被审判，后被杀死，然后丢在悬崖上，胸前呢，就放着阴司的鬼符。那凶手为什么要选择在宝瓶谷呢？还有，这阴兵借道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所谓阴兵呢，只不过是一种天气现象。这宝瓶谷就是一个口小肚大的瓶状山谷，从入口处吹进来的风就会被聚拢、扩大，就好像瓶子里吹气一样。在具备特定条件的夜里，岩壁上被反复扩大的风声、雷声叠加产生震动，就出现了类似战场厮杀的嘈杂怪声，让人联想到阴兵借道。凶手借此模糊焦点，误导我们的调查方向。陛下，臣冤枉啊！臣冤枉啊！他们血口喷人，你们有证据吗？陆尚书，正要说到证据，我们重新走访了村民，重审理证。据他交代，2个月前，大概是在6月中旬，他们接连多日看见士兵从长安方向来到宝瓶谷，并且隐约听见开山动土的声音。随后被下了封口令，胆敢外传格杀勿论。根据宿卫营的记录，从6月15到6月底，陆尚书前后8次抽调过左后卫3个小队外出执行任务。照这个人数和时间，足以在宝瓶谷修出条假路。陆尚书，这算不算证据呢？我派遣士兵是为了搜查孟云。我抓捕了他，拷问了他，但是他跑了。为了抓他，你甚至不惜制造假疫情，想让长安封城，以便瓮中捉鳖。找一个孟云需要这么兴师动众吗？就是因为抓不到他，找不到他，我就没有证人呐，没有证人，所以你就承认他是假孟云了？证据还有，陆尚书，你酝酿弹劾很久了吧？最近终于要出手了，所以你在朝臣中走动的尤其活跃，明里暗里的拉关系，无非是想让更多人站在你这边。但秦隐死里逃生是个意外，你们没有想到，而他又知道太多内情，很可能会认出孟昭。为了确认此事，陆尚书特地把孟昭打扮成随从，带他来到大理寺，以询问案件进展为由见到了秦隐，发现他确实认得孟昭。
之后孟昭就夜闯客栈，来到秦颖房间，想对他下手。幸好我们提前做了准备，夏魔和秦颖就躲在院角，亲眼目睹了孟昭翻墙的全过程。没错，我就是孟昭，是我替袍泽兄弟们报了仇，是我审判了他们，他们每个人都该下地狱。来人！只可惜，你还活着，黄将军，你还记得吗？那些士兵都是你亲自挑选的，还喝了你的壮行酒。但天下人不能不知道我们为何而死。你知道，朝廷知道，太上皇知道，你们为什么要假装不知道？为什么？陛下，臣……行了，除了陆明还有黄将军，其他的人都退下吧。草民告退，臣告退。陛下，臣……陛下，臣……黄将军，这不是你的过错，你不必自责。你的病刚好，先回家休养吧。啊，谢陛下，臣告退。谋杀、诬陷，2罪并罚，丢光了朕的脸面。朕的身边不需要你这种乱臣贼子。陛下，行了。陛下，陛下。大理寺真是坏了我大事，陛下对李治信任有加，主上对此非常忧虑。属下明白了，一切放手去做。必要时，是否可以？那就要看他离我们有多近了。如果顺着某个案子摸过来，就别再犹豫，杀！遵命，属下明白。